妈妈，我也想吃果酱。你想吃这个果酱呀？我也想吃，那咋办呀？要不这样吧，我们来抽龙珠，谁抽的龙珠最大了，这个果酱就给他吃，行不行？行，来抽一个吧。我们俩比比谁抽的龙珠最大。我来抽这个，看看是不是大龙珠，是不是大龙珠？只要比小米的大就行，要比小米的大哟，要比小米的大哟，快加加油，加加油！抽个大龙珠，哦，65号，哎，这个65号的球呢？掉哪去了？这是65号的球咋掉了呢？啊，我再来抽一个吧。65号的掉了，球掉了。我不算作弊哦，那个是空的。啊，23号，我是23，小米是35，小米的是这个球，35号的小米，35，我是23，23大不大？23号的球大不大？23在这，啊，咋和小米呢一样大呀？那我们把这个果酱一人一半吧。好，这是我的。